好，那咱们接下来继续往下讲。我们在上节课最后的时候呢，把这样的文档然后操作呢给大家说完了之后，实际上现在已经可以用 ES 来保存数据了。我们只剩下后面的如何进行检索查询了，就是除了 ID 之外的其他通过关键词的方式检索查询，就差那块了。但是我们在讲那个之前，咱们首先先来回想一下啊。我们给大家去讲的都是原生的用法，怎么去创建索引库，怎么去创建类型映射，然后呢，如何去添加文档的数据。那你回头想一想，之前在上一个项目当中用的是 Haystack 操作这个工具来操作 Elasticsearch 的，那你在 Haystack 当中去做的第一件事情干什么呀？还有印象吗？没了。你是不是构建了一个索引类呀？你是不是创建过一个索引的类，继承自某某某个父类，在索引的类当中去指明了一些个字段吧，对吧？那你现在去想一下，这个索引类对应的是什么东西呢？对应的，当你使用了创建了索引类之后，你可以理解为就相当于是 Haystack 在 Elasticsearch 这个库当中给你去创建出来一个库，并且在库里面给你创建出来了你这个名字的一个映射类型。然后呢，你索引类当中去指明的字段都会作为这个库当中那个类型类型的字段，能明白吧？是这么样的一种对应的关系，能清楚吗？所以底层上面还是会落实到 ES 里面的原生上面的。就相当于你在 ES 原生里面的索引库里面的每个类型的映射，实际上你在 Haystack 使用的时候呢，你是拿索引类的方式来使用你创建的。好，那现在咱们就来看一下，有了这样的库和里面的类型，我们要向 ES 当中去导入数据了。而这个导入数据的话，就是我们的实际上的需求。为什么是什么？咱们实际上的需求呢？原因就在于，很多时候并不是我们在一开始就去把 ES 的这种搜索引擎引过去的，而是说我们在实现普通的基本 Web 需求之后，然后呢，可能把搜索的功能加进来。而那个时候呢，对应到你的整个应用来说，你的关系型数据库 MySQL 啊，可能都已经有一部分数据了，你们知吧？已经有了数据的基础之上，你需要对这个数据来进行构建索引，来进行支持。然后呢，那包括那有了之后，那日后你数据库在更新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在数据库里，在 ES 里面来进行更新。那也就意味着说，你在 ES 使用之前，可能你已经就有初始数据了。这些初始数据是你需要导入到 ES 库里面，然后呢，让 ES 库首先对初始数据去做一下映射，做一下这个索引的。好，那现在来看一下，我们怎么去导呢？大家去想一下，你之前在你的 Haystack 当中，你是怎么去导入初始数据的？是怎么导入初始数据的？有没有一句话叫做 Python manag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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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点 py rebuild， 然后呢下划线 index， 还有印象这句话吗？你执行完这个创建完索引类之后，你执行 Python manage 点 py rebuild index， 你执行这样一个指令的时候，它要做的事情就是在 ES 库当中把你的这个索引库和映射类型给你创建去之后，紧接着就会去读取你 Django 当中的数据库的数据，把那些数据给你导到 ES 库里面去了，能明白吧？所以你会发现，你执行那句话的时候，它有一个返回值，告诉你建立了多少条索引的文档数据，一点印象都没有了。你要去想一下哈，是有这个东西的。那现在我们不去利用 Haystack 的话，咱们自己去做，怎么去做呢？你要不然自己去写一段程序，从 MySQL 当中去读完了数据，像利用刚才咱们这样的添加文档的方式，自己去往 ES 里面一条一条去增加，这是没有问题的。那除了这种方式之外的话 ，ES 本身这个维护 ES 的一个社区啊，它实际上还提供了另外一个工具，就叫做 Logstash。Logstash 这工具呢，允许我们可以
把数据从一个源头导入到另外一个源头，这也是 Elasticsearch 公司当中所去提供的这么样的一个工具，这个大家是需要知道的。那我们可以去利用这个工具干什么事呢？咱们就可以去利用这个工具，从 MySQL 当中读出来数据，然后呢，由它帮助我们写到 ES 库里面，完成初始数据的导入。那怎么来进行使用呢？首先，你就得去安装 Logstash。如果要想去安装 Logstash 的话，那对应的就是你 CentOS 的操作系统，就是咱们给大家去提供的像虚拟机这里面的这种操作系统的话，安装方式就是执行这条指令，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去编辑一下这个能够安装程序的源头，然后呢，再去执行一下 yum install logstash 就能安装上了，能明白吧？就是按照这几条指令来进行安装的。那你如果需要有安装需求的话，你去查一下咱们的课件，把它安装上就可以了。在咱们的虚拟机里面呢，已经是按照现在的这样的方式给大家安装上了。那我们现在就看一下，之后如果安装完成的话，我们究竟应该怎么来进行使用？好，要想来进行使用的话，总共分2步。第一步，首先先来去创建一个配置文件。这个配置文件来描述出来，你接下来这个 Logstash 这个工具，你要是从哪个 MySQL 当中读，你读出来数据之后，又往哪个 Elasticsearch 里面进行放，能明白意思吗？描述的是这样的一个信息。你把这个信息描述完成之后，然后怎么办呢？就执行底下这句话就可以了。这句话的话，是我们安装完成之后 ，Logstash 就被放到了这个目录当中了。所以我们就只要执行这个目录里面的这个 Logstash 这个程序，然后呢，让它去加载一下刚才咱们写的这个配置文件，它就会按照我们写的配置文件的说明方式，直接开始导数据了。能明白吧？就这么2步。好，那我们现在来去看一下，那导数据当中的配置文件怎么写呢？就分2个大部分。首先，第一部分就是 input 来声明数据从哪读出来 ，output 代表是数据要往哪个地方去写进。然后呢，那 input 当中，我们这里面 JDBC 代表什么意思呢？因为 Logstash 实际上它跟 ES 一样的，也是拿 Java 去写的，而 Java 当中再去操纵这个数据库的时候呢，它有一个驱动就是 JDBC。所以呢，需要使用这道 JDBC 的，那对应的就是 JDBC 当中 Java 里面再去连接我们现在的源头是谁呢？是 MySQL。所以呢，它需要有一个库从 MySQL 当中往外去读。那它依赖的那个库，实际上就咱们可以理解为是 Python MySQL 或者是 MySQL Client 是那么个东西。Java 也有 Java 版本的，而 Java 版本的话，我们就得可以去指明那 Java 版本的那个库到底在哪。那现在咱们大家可以来看一下，在咱们的虚拟机当中的加目录里面，实际上我们已经给大家下好了，就是在这儿呢。这是 Java 连接 MySQL 的这么一个包，那它现在就需要去用到这个库里面，需要用到这个东西，所以我们需要给它进行一下指明一下你把它放到哪了，然后再对应的就是这个类名不用改，这个类名就是固定的，这个包当中就叫做它。那我们现在需要改的是什么东西呢？还改一个东西，就是 connection string， 代表就是你最终的数据库的地址在哪了。我们在 JDBC 后面的这块儿，这是大家很熟悉的吧，对吧？ MySQL 的连接地址，我们就说了，是 MySQL 是这个地址信息，是 MySQL 当中的这个库，从这个库里面读数据。然后下面这里面指明的就是 MySQL 的用户名 ，MySQL 的用户密码。然后这里面还有一个叫做 paging， 代表什么意思呢？你看到 paging 代表就应该是分页吧？那意思就是，哎，你 MySQL 当中这个库里面数据是不是特别大呀？咱们在咱们的这个虚拟机当中 ，MySQL 里面给大家存了14万条记录。你如果让这个 Java 再去连接的时候，一次性把14万条全取出来的话，那它可能根本就执行不了，能明白意思吗？所以这个 paging 的话，就代表我在进行导入导出的时候，是不是要分页批量的去导呢？所以这个 paging enable 就代表是 true， 我们要分批量的去导。然后呢 ，page size 就代表每次从 MySQL 当中取出来1000条数据，然后呢写到 ES 库里面，再从 MySQL 当中取出来1000条，再写到里面，能明白意思吧？是这样批量的意思。然后，那咱们再说，那你涉及到的这个读出来数据之后的话，从 MySQL 里面取出来时间可能有时间的类型。那时间的话，要不要去指明一下时间的这个
时区呢，我们就可以给它设置为咱们当前的时区。然后最重要的是在哪儿呢？导出数据，你不得是指明最终这个工具从 MySQL 当中要读什么数据出来吧？读什么数据的话，它实际上在操作 MySQL 的时候，是不是也得去执行 SQL 语句啊？对吧？所以在这儿呢，这个 state 就代表是说，这个工具按照你指明的使用这样的方式连接这个数据库之后，它以你指明的 state 这个 SQL 语句从哪儿呢？从这个数据库当中往外去取，能明意思吧？所以是这个意思。好，那么现在来去看一下，那这个 SQL 语句就比较长了，但是虽然很长，可是很好理解。好，那咱们现在来去看一下这句话到底是什么意思呢？这句话是我们自己去写的，是咱们自己写的。那你现在来去看一下这句话的意思，就相当于是说我们要来进行查询，要来查询什么呢？你最终我们刚才所去构建的文章的索引数据，文章的这样的索引数据的话，每一个数据里面都要包含这1、2、3、4、5、6这6个字段吗？对吧？你取出来的每条 MySQL 在 ES 里面都是一个文档，都要包含这6个。那你现在取的时候，你是不是得去查呀？对吧？你得查，你查的话怎么办？在咱们的 MySQL 当中，数据实际上是在文章里面的。咱们看一下 model init， 是在这个 init circle， 文章是在咱们这里面的。对应的表的话，实际上是一个叫做 news article basic， 这里保存的是文章基本信息。然后呢，我们还给它做过垂直的分表，意思就是我们把比较不经常查询的 content 这个字段大的东西，给它放到另外一个叫做 news article content 这张表了。所以一个文章的话，实际上是由这2张表的数据组成的吧，对吧？那我们最终在取出来数据的时候呢，就要进行关联查询。那关联查询的话，还有印象吧？咱们在讲数据库的时候，你不说前面了，就我在跟大家去讲的时候，是不是给大家还复习过关联查询呢？就从 news article basic， 然后呢再联合着 news article content 这2张表进行 inner join 查询。那查询的关联的时候呢，是拿文章的 ID 来进行关联起来的，能明白吧？然后那取出来之后的话，我们究竟要哪些字段呢？不要所有的字段。我们对应到 ES 当中就需要用到这6个字段，所以我在上面也就取这6个字段就可以了，能明白吗？你发现我从这个 basic 表当中把 article ID 取出来了， user ID 取出来了， title 取出来了， status 取出来了， create type 取出来了，从 B 表当中 content 这里面把 content 取出来了，能明白吧？所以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查询就代表取了。但是大家需要注意的点问题在哪呢？就是你这个 SQL 语句取出来的时候呢，尽量一定要给你的每个字段起别名。SQL 这里面是不是可以使用 as 起别名啊？对吧？我们起别名的一个原因在于哪呢？起别名的一个原因就在于是说，大家去想一下，如果我不起别名，最终在查询的结果里面的每个字段，它的 ID 的不是那个字段的名称，可能会变成了 A 点 article ID、A 点 user ID， 能明白吗？而如果是这样的话，你会发现这个数据的字段名字就跟你索引库的字段名字就对应不上了。logset 的话是从这里面取出一条记录，就往 ES 里面找同名的字段一一对应起来的。所以我们为了保证字段是一一对应的，所以咱们从 SQL 当中取出来查询的时候呢，每个字段我们都给你 as 一下，给你转一个名字，转之后的这个名字就跟你索引库里面的那个字段名字就完全都对应上了，能明白这个意思吗？能明白意思吧？所以这一点是大家需要注意的地方了。好，那我们就按照上面这种方式来进行写就可以了。这个地方，然后现在 statement 就给大家说完了。这个东西说完了之后，这里还有一个东西呢，叫什么呢？叫做 tracking column。tracking column 代表什么意思？是不是要去追踪一列呢？那代表的意思就是，刚才咱们想啊，我们在 ES 库当中添加的每一个文档记录，是不是都得有一个下划线 ID 是这个文档的唯一编号啊？咱们说过的那个主件吧。
每一个文章都得有必须的唯一这个编号。那你去想了，我们从 MySQL 当中查询出来的这样一条记录，这条记录当中，你现在往 ES 里面添加的时候，一种方式是你根本就不去指明这个唯一的编号，由 ES 给你产生每个编号。另外一种编号是，就是我们想把它取出来的每个东西都给它自己指明一个唯一的编号，这也可以的吧？而我们更想的是采用第二种方案，原因在哪儿呢？你在你数据库当中每个文章是不是都有 article ID 呢？那我们就觉得在 ES 当中，如果在 ES 里面的文档的 ID 也是 article ID 的话，可能在我们日后使用的时候呢会更方便一点，能明白吗？你在你 MySQL 当中有一个文章的主件 ID， 而在 ES 里面它那个唯一编号如果跟主件 ID 还是一样的，那可能就会保证一致了，省得你一个文档的数据在 MySQL 有一个主件，在 ES 里面有一个另外的主件值还不一样，可能不太方便。所以这时候的话，我们想要采用的就是两方面之间产生出来那个唯一的编号是相同的。如果是唯一编号相同的话，那我们很可能是把 MySQL 当中取出来的 article ID 想要作为这个文档的唯一编号吧，能明白吗？如果做到这样一点的话，那怎么办？好了，那就需要这个 logstash 在取出来数据的时候去追踪 article ID 的这一列。它每取出来一条记录的时候呢，都要去追踪这一列，而且追踪这一列之后，通过 tracking column 的话，就代表这一列它 article ID 这个名字已经是一个变量了。已经是一个变量之后的话，我们在 output 当中去指明往 ES 里面去写的时候，给每一个文档的 ID 就可以直接指明，就采用我们现在你追踪的 article ID 当做每个文档的唯一 ID， 能明白吗？指的就是这样的一种对应的关系，一一的对应的关系了，就把我们的需求就给完成了，能清楚这个意思吧？所以这一点大家是要去清楚的。然后那也就意味着说，再给大家总结一下，那你如果再去用 logstash 来进行导的时候呢，你只需要把这个文件粘到你那里面去，然后你唯一需要改的地方就是你把你的那个 Java 的 MySQL 连接放到哪了，你把这个目录改一下，然后呢，把你的 MySQL 的连接地址改一下，你 MySQL 的用户名跟密码改一下，然后呢，你现在需不需要用到分页，把这个东西调整一下，然后着重去写一下你如何从你的 MySQL 当中取出来你要的那个数据，那个 SQL 语句是你需要你自己去写的。如果你现在需要取出来数据之后，再往 ES 当中去添加的时候呢，文档的 ID 你需要用到你 SQL 当中的一个字段，那你好了，你在 tracking column 这里面去指明字段的 ID 就可以，字段的名字就可以，能清楚意思吧？好，那咱们现在来看一下，那输出呢？输出就没有那么麻烦了。输出的话，我们只要指明就是往 ES 里面来进行输出，唯一需要配置的就是 host， 你去指明一下 ES 库的地址和端口号，然后呢，现在是往哪一个索引库？往这个索引库当中添加的时候呢，那文档的类型是 article 类型。文档类型的话，添加到每个文档的 ID， 我们就要去使用上面追踪的 article ID， 然后你语法就是%大括号，把那个字段名字放到这里来就可以了，能明白意思吧？就是这么一个语法。那 std out 代表什么呢？就是它在执行过程当中是不是要把过程给你显示的输出一下呢？这个地方就代表是我们让它显示输出一下，然后你输出的那个行呢，拿 JSON 一行一行的来给我表达出来。你整个导入导出的一个过程，能明白意思吧？就是这么一个情况。所以这一块这个工具的使用，说白了就是大家要知道 logstash 有这个工具，它的使用方法的话，就配置一下就可以。至于配置的详细方法，当你用到的时候，你回来去查一下它，就可以了。好，那现在我们就把它直接放到咱们库里面，要导入一次数据。我们要去导入一下数据。我现在在哪儿呢？咱们在咱们的加目录当中 vi， 我去创建一个叫做什么呢？咱们把它叫做 logstash。logstash 的话 MySQL 的，然后呢 conf， 我们把它叫做这个名字。叫做这个名字之后，然后呢把刚才咱们这里面写好的这个配置文件拿过来。然后呢，配置文件拿过来之后，这个是有爱的，没问题。
保存一下，在我的加目录当中就具备了这样一个配置文件了。然后配置文件之后，我就可以执行这个命令了。但是大家需要注意一点的地方在哪儿呢？就是你现在这个库当中配置文件指明的是一个解压缩之后的一个目录，然后在当前咱们的虚拟机这里面，你看到的应该是一个 tar.gc 的压缩包，能明意思吧？所以你得首先把它解开。那解开的话怎么解？应该是 tar-z-vf， 就相当于我要给解谁呢 ？MySQL 里面的 tar.gz 直接给我解到当前的目录。一旦解完了之后，你现在看一下，在我当前这里面是不是就有对应的这样一个目录了？而这个目录就正好跟咱们的配置文件里面的这个目录就对应上了，能明白吧？所以需要有刚才这样一步。这个大家是需要注意的地方，需要执行这个命令。然后呢，现在解压缩也有了，对应的配置文件也有了，我们就可以直接执行底下这句话。那底下这句话的执行目录，因为我这里配置文件是点杠，所以就得是在跟这个 log/stash/MySQL 这配置文件在一个目录当中就可以了。那我直接去执行一下。它现在让我输入一下密码，大家要去注意，执行 log/stash 这个命令的时候呢，一定要加上 sudo。如果不加 sudo 的话，你在执行到一点的时候，它会给你提示没有权限，所以一定要加上 sudo。好，这个东西得稍稍等那么一下下。那你去想，我们在等它的时候，大家去想一下，之前你在 Django 当中用的那 haystack 里面，那初始数据就是 rebuild index 它给你去做的吧，对吧？你要去注意那个 rebuild index 那个命令，它没有使用 log/stash， 原因就在于是 haystack 当中提供的 rebuild index 这个指令，它实际上是用 Python 方式写了一遍 log/stash。能明白意思吗？他用 Python 方式写了一遍 log/stash， 他从 Python 当中，然后呢，从你的 MySQL 去读出来数据，再写到你的 ES 库里面。